这个重点呢，就是我们今天的最重要的地方哦。因为在我们 A 里面，我们很少讲 animation 这个选单。那么 CS6 就是增加叫 track camera， 它以前都是直接追踪平面的，那我们现在这个呢，就要追踪摄影机。你追踪完了，它会产生像这样的这个点，那这个就是我们要去放的。其实你说，哎，我们刚做这些影片啊，如果今天它真的没有这个工具，能不能做？事实上还是可以，只是你比较辛苦，因为你要慢慢的去调整，哦，就会比较累。那如果能够它帮我们追踪好，那是最方便的。但是你用这个的时候呢，还是要记得一件事情，我刚刚有特别强调，内容是要连续的，不能切换场景或箭头。好，那它再来就是它需要一点时间，所以如果你的影片越长，它追踪的时间、分析的时间就相对比较长。所以我们先找到这个地方哈，你先点到有没有？第一个，你先点到你的影片，再到 animation 里面的 track camera。所以我们回到这边来，然后呢，刚这边如果你觉得哎，我不希望它中间前面空一段，你可以按一下键盘上的左边的中括号。有没有发现素材就跑到前面来了？那你的开始 begin 按一下，好，那我拉到这边，我再把它重新设掉 end n， 好 ，OK。现在呢，我已经点到这个图层，回到动画 animation， 有没有发现有叫 track camera 追踪摄影机，就是这个地方哦。你看下面这边，是让它的追踪的部分，还有什么？有另外付费的，有一个叫 Mocha。这个也是跟 A1 很久了，也就是说呢，有其他厂商帮 A1 开发专门做追踪的。好，那当然这是属于付费的啦。好，付费，然后我们没有就算了。那么下面这个 Track Motion 就是我跟各位刚刚提过的，这很久以前就有了，这是追踪平面的。上面这个就是所谓的镜头晃动的什么？我们讲的就是那个平稳器啦。也就是如果你进画面有比较抖动的，它可以用这个滤镜把它稍微怎么样变得不会那么晃动，可是这叫软体修正。好，软体有修正，但是呢你晃动太大了还是没救了哦。好，所以了解这样之后，我们找到这里 track camera， OK， 有没有开始分析了？有两个步骤，你的影片长短这就要看。那么第一个步骤呢，它现在已经在左上角这边在算了，有没有？总共118格，现在算到第几格？因为我的不长。第二个步骤，它开始解析你的摄影机，这样了解。所以等到解析完了，你就会看到，哎，有了，有没有很多画面跑出来了？这些点跑出来了，这些点跑出来之后呢，你会发现哦，有些点滑过去会有像那个射飞镖那个有没有目标点，但是有些就不见得有哦。我通常会找那个有目标点的这种的。会比较好弄，尤其是如果你想要产生阴影的话，好，那比如说我有个东西，我想要摆在这个地方，摆在这个地方，那这个时候呢，我就可以在这里把它产生哈，你可以产生什么呢？按右键，你看，你可以产生几种东西。第一个，你直接打一个文字在这里，就像我们范例那里面敬爱高山那几个字。第二个，你可以产生空白的图层，哎，空白图层也可以啊。那至于那个图层你要放什么，也看你。另外的，它也可以用虚拟物件，也就是说，我用一个虚拟物件。那至于说你要什么，你要放一段影片在这边，我就影片跟虚拟物件做那个猪尾巴，是不是就可以了？对不对？我们重点是它要帮我们追踪到这些点，哦，追踪到这些点，那就可以，好吧？所以呢，麻烦各位喽，因为每个人剪的长短不一致。这个要看大家一下，你可以先分析。